丛总监，您找我。嗯，坐吧。你看，今天正式进入门店，开始销售。终于完成了。嗯，我跟林总说过了，你们这个月的奖金一分也少不了。谢谢丛总监。嗯，好好干，我希望林夕系列你也能多出点力。 虽然对你来说初衷让你有点不开心的事情，但是我希望你能抛开那些个人名利。时间给煤炭的定义是钻石，大海给贝壳的魔力是珍珠。要做到真正的用心用情，才能够有收获。明白了，老师。 这一季度的营销方案我做完了，您看看。太好了，小姐，我们先去吃点水果吧。对，赶紧先去吃水果啊！妈妈一会儿陪你玩。嗯。静言，静言。 你怎么了？嗯，我就是觉得刚刚您说的这段话好有哲理啊。嗯，这是唐老师在世的时候常常跟我们讲的一句话，这么多年来我都还记得。星言，你还有的学呢，加油！我期待你接下来的作品。谢谢丛总监。 找我过来什么事儿啊？向你表示祝贺，初中生产完成，正式上市。你怎么知道啊？我还以为在这大大的东城里面，只有少数几个人会知道这么小的事情呢。我就是那几个少数的人啊，你的事儿我都关注。不愧是难兄难弟，有感情。哎，我真的觉得这世上的事儿啊，挺奇妙的。我从来没有想过。 在古城的街上练摊能遇上你，我也没想过，咱俩现在在同一个公司。我更没想过，此时此刻我就站在你的身边，分享你的喜悦。星爷，嗯，咱俩得干一杯。现在啊？对啊。这美酒没杯的怎么干啊？容易啊。来吧，你的呢？ 干杯！干杯！干杯！哎，今天难得不加班，要不我们两个一起去看那个最新上的喜剧片吧？我想到门店去看一下销售情况。哎呀，你怎么还惦记着初中啊？你就舍得让我一个人去看电影吗？我陪你走到电影院还不行吗？那差不多。 这个不喜欢，不太适合。我们走吧。啊，行。嗯，再看看。嗯，好。戒指就这几款。好吧，就这几款。哎，小姐，喜欢哪一款都可以试戴的。哎，您好，请问一下 ，Yvonne 的初中系列有没有啊？初中啊，嗯，它是限量款，我们店已经售罄了。卖完了？是。 您好，请问一下，您们这儿有没有 Yvonne 新出的初中系列？您稍等，我帮您查一下。好，谢谢。不好意思，初中系列已经售空了。
卖空了。初中第一天上市，就真的能卖那么好吗？到底是怎么回事啊？哪里来的？一大早销售部送来的。你怎么办呢？这件事你还有跟谁说过吗？除了这个屋子里的人，其他人都没有说。这个班雅琪处处给我挖坑，这个黑锅不能我们设计部来背。顾欣妍，一会儿你跟我一起去参加营销会。好。林总很早就想收回怡旺品牌的销售权。我想过了，这个意外事件也并非是件坏事。一会儿你在讲述的时候，一定要把这次初中的问题向这个方向拉，到了一定的层面，我就能接住，并把这个议题过到林总那里。好 ，understand？ 按照营销会的惯例，班总监，你先介绍一下近期的销售情况吧。林总，李总，开会前我有个情况需要汇报一下。你说吧。昨天我们部门的一名员工。无意中遇到了一些特殊情况，顾欣妍，你说说吧。嗯，昨天我在逛街的时候，无意进入了一家 Evonne 门店，销售员告诉我说，初中系列已经销售一空了。我当时就觉得很不解，刚刚上市第一天，怎么可能会卖得这么快？于是我就又走访了几家附近商场的 Evonne 门店，均被告知说，初中系列已经销售一空，但是今天早上的销售报表却显示。销售量就只有10枚，你简直胡说八道！而且这一次的推广活动当中，我觉得有明显的营销方案针对性不足的地方，像是我们的推广都是在一些传统媒体或者传统商场的户外广告上进行，但是在那种地方，大多数都是上了年纪的客户群，他们的购买力还是以黄金饰品为主。但至于我们推出的钻石，年轻人才是我们的受众群体。但是在一些时尚街区或者地铁站里，并没有发现任何关于初中的销售方案，更别说网络上的一些媒体文了。这会没法开了。班总监，不要急嘛，我们陈述的是事实，提供的是意见。我看你是在找茬吧？初中新品刚上市，怎么可能就售罄了？你这是故意指摘我给初中在找麻烦是吗？如果没有毛病，硬找也找不到。好啊，林总，既然他们设计部对此有疑问，那不如你们自己去各个门店亲自调查，但是你们最好带着有凭有据的调查报告回来，不要卖得不好就空口无凭的把锅甩给我。啊，还有啊，既然设计部的同仁对营销方案这么感兴趣，那不如这个月的营销方案，你们自己搞定了。我们愿意接受这个挑战。